我姓方，是莫雷尔先生的助理兼翻译。莫雷尔先生刚到中国，还有些水土不服，正在休息。他对2位的作品十分的认可。不过，你们也都知道了，莫雷尔先生只准备选择1位合作者。莫雷尔先生不会再去询问你们过去获得什么样的荣耀。现在，你们要站在同一条起跑线上，用文人的方式去争取这个机会。那我就先告辞了。居然是要来一场文试。上一次写命题作文还是很久以前了。这就是莫雷尔的风格啊。以鲤鱼池为题的中国传统风格故事，你们只有1天1夜的时间，打算写点什么？我们毕竟是竞争对手，还是各讲各的吧。走吧。去哪儿？题目都在这里呢。我先送你回去，嘴唇都白了。那你想好题目了吗？放心吧，早就想好了。走吧。昨天晚上我房间门口那2条鱼是不是你放的？啊，昨天晚上散步看见了。就你以前不是挺喜欢小动物的？以后别做这种事了，你别再提以前了。你不让我提，是你不愿意听啊，还是害怕听？你好好想想怎么写吧。怎么起来了？跟你说过多少次了，穿鞋，地上凉。我就想倒杯水喝。来，先躺好了，手不许伸出来啊，等我一会儿。这些都是你特意出去买的？我看网上说这么做会舒服点儿。谢谢啦。傻瓜。来，把红糖水给我。明天就要交稿了，你都准备好了吗？放心吧，我是谁啊？好了，别说话了，早点睡吧，我陪着你。明天你一定要记得交稿，最好早点调个闹钟，很早就起来写。知道了，睡吧。吵死了！那有种你也别抖脚啊！你不会是卡文了，故意来扰乱我的吧？我是怕我交卷太早，你到时候紧张的哭出来。你们有空在这拌嘴，闭上嘴，开头都已经写好了。话说回来啊，同样题材的短篇，悬疑类确实更占优势。东方幻想不能展开写的话，确实很难出彩。这样看来，江雨成赢面更大哦。顾总监，还没到最后一刻呢，你怎么知道谁会赢啊？
周川，你的魂儿是丢家里了吗？从前有一个宁静安详的小村庄。唉，今天是要输了吗？两位老师的作品是否已经创作完毕？能否先给我看一下，我也好提前做一下翻译的准备。谢谢。哦，另外，莫里尔先生邀请各位一起享用晚餐。谢谢。晚上见。啊，你写的什么题材？我写的鱼跃龙门的故事，讲一条黑色鲤鱼，在伴侣的要求下，每一天都在尝试跃入龙门，但是他从来没有成功过。于是他遭到了同族的耻笑，颜面尽失的他，就把自己的失败归结于伴侣的贪慕虚荣上。他曾经以为，他爱的是一条龙，而不是真正的自己。于是他们分手了。黑色鲤鱼从此萎靡不振，但他并不喜欢自己一无是处的状态。于是他把自己的全部重新压在那千万次跳跃上。3年，风雨无阻，他从来没有间断过。终于有一天，他成功了。在他画龙的一瞬间，他回首看到了恋人脸上的笑容。那一刻，他才明白，原来这种笑容带给他的幸福感，远比变成一条龙更重要。你们两个现在是不是不应该在这里？是啊，我们应该出去的。原来，在他千万次失败的背后，他的伴侣一直在陪伴他。他坚信黑色鲤鱼终非池中之物，也坚信他终将被列入龙族。离晚餐还有点时间，我先回去换身衣服。你不想听结局吗？我们想。结局是什么？是啊。黑色鲤鱼放弃了龙族的身份。当龙鳞退下的时候，曾经那些彷徨都烟消云散了。他蜕变成金色的锦鲤，跃下了龙门，回到了恋人身边。浪着干嘛追去啊？虽然你跟姜老师是对手，但我莫名被他的故事酥到了，怎么办？你会不会输啊？你要不然听听我的故事再做决定。愿闻其详。我讲的呢是一条金鱼来到了野生环境，化身成为海鲸的故事。金鱼返祖吗？知我者，楚理也。你之前说的不是鲤鱼吗？鲤鱼多没意思呀！我说的这是反了100多代的族，这才是东方幻想。不然我写纪实文献去算了。哎呀，电脑给我，我自己看吧。我的故事，就是我想说的话。江雨成，你能不能不要再做这些没有意义的事情？我觉得有意义。这些天我想了很多，我们就是不合适。哪儿不合适？你和我太像了，
我们都是为自己活的人。我是本性自私的人，我不为自己争取，不会有人为我争取的。当年袁飞和你撞梗，我没有告诉你。是，说好听一点，这是我的职业道德。但是说实话，我就是自私的选择了，没有考虑你的感受。我也有错，我不信任你。那时候我们感情怎么样？心里都清楚吧？你明明在瓶颈期，我却还是要一而再再而三的给你压力。我呢，我连家都不敢回，因为不知道怎么面对你。到最后，我们差不多是无话可说了。我们走就走不下去了。再试一次吧，会不一样的。还需要试啊。你和我，两个自私鬼。我不想和你成为仇人，就这样吧，别费心了。你把东方幻想结合了战争与爱情。是啊，人类最终还是会从下水道回到海洋，这就让我想起了那群海鲸。年幼的海鲸坚持守候在那片领域，等待鲸群的回归，就像是少女守候烽火之城不可离去。里面还遇到了飞鸟、少年，你不是不写爱情吗？这不是原来不懂吗？倒是和你以往的风格不尽相同，脑洞还挺大的。我是写东方幻想起家的，开脑洞这种事我最擅长了。怎么样？现在还觉得江雨晨肯定能赢吗？现在不太一定了。不太一定。不一定了。这还差不多。Bonjour tout le monde. Bonjour. Asseyez-vous. Asseyez-vous. 我很喜欢中国，我的中文不很好，但是我听得懂一点点。J'admire beaucoup le fait que vous ayez écrit vos essais en si peu de temps. Celui de Monsieur Yu Shuxin en particulier est plein de corps et d'âme. Et allier la mythologie traditionnelle chinoise avec la pensée humaine, c'est très impressionnant. 两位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完成2篇这个如此完整的短篇故事，令莫雷尔先生非常的敬佩。尤其是江雨成先生的创作，非常的有血有肉，而且结合了中国的传统经典神话，且有人性的思考，令他非常的印象深刻。Maxi，莫亮先生，姜老师之前就有过和大导演合作的经验，他会根据项目需要来调整作品的创作思路。毕竟电影创作和小说还是不太一样，是大家通力合作的结果。至于周川先生的创作风格与江雨成先生是截然不同的，非常的天马行空。还有很多地方莫里尔先生需要仔细的再琢磨一下。但有个问题想问一下周川先生：如果在将来我们合作的电影上，周川先生您还要继续坚持这样的我行我素吗？ C'est mon style créatif qui n'a changé pour personne depuis tant d'années. Je suis honoré que M. Morel m'ait donné l'occasion de m'asseoir ici et de parler avec vous aujourd'hui. Mais pendant que les partenaires potentiels m'évaluent, en même temps, je les sélectionne également. Je pense que je le mérite. Le caractère de Monsieur Zhou Chuan trop obstiné. 周川先生的个性太过桀骜了，可能不太适合与人合作。Ah, je ne me sens pas très bien maintenant. Je suis désolé tout le monde.
Je suis obligé de m'absenter. 莫雷尔先生身体有点不适，不好意思，要先告辞了。莫雷尔先生，请等一下，能不能听我讲几句话？我非常喜欢您写的第一本书《龙克写的痕迹》，也知道您不喜欢别人提及这本书。您之所以不喜欢别人提及这本书，是因为您觉得在别人的解读下，已经违背了您当初创作的初衷，也已经不是你自由创作的结果。周川也是如此。执笔之人，一生之至乐在于自由。我手写我心，方能写出血肉。Bien, continuez à manger, je vous en prie. 感谢大家今天的辛苦付出，大家可以继续留下享用晚餐，相信明天莫雷尔先生会给出一个最终的答案。失陪。你要跟你的新朋友好好生活哦。按照金鱼返祖的说法，那条金鱼应该已经变成鲤鱼，说不定他们已经重逢了。我怎么看你好像对评选的结果一点都不在意呀？我女朋友不惜得罪莫雷尔为我出头，谁还在乎什么结果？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还是个恋爱脑？哦，对了，你什么时候会的法语啊？我看他的书一直看的是法文，你没有发现？还真的没有。这么不关心我，还好意思质问我？不是，看你看书的时候，我光顾着看你那个绝帅的侧颜了。这个理由还差不多。你放心，莫雷尔的机会以后还会再有的。Bonjour. Donc j'ai réfléchi à notre conversation. 莫雷尔先生昨天晚上又仔细地思考了一下，想问一下周川先生，您确定还要坚持您的创作风格吗？没错。Évidemment. 如果不能自由地表达自己的意愿，又怎么能作为一名作家呢？所以莫雷尔先生非常赞赏周川先生的这种态度。Madame Chu Li avait raison hier soir. 昨晚处理小姐说的没错，莫雷尔先生当年之所以不愿意承认龙克写的痕迹是他的作品，正是因为在别人的解读下，已经不是他自己的意愿了。所以从这一点上，莫雷尔先生非常理解周川先生要创作自由，坚持自己创作风格的这种想法。谢谢莫雷尔先生不介意我昨日的冒犯。Pour être honnête, l'écrit, l'essai de 昨晚周川先生的短文里面的天马行空的想法，让莫雷尔先生非常的惊喜。当然了，对于合作的困难嘛，莫雷尔先生一直是一个喜欢挑战的人，所以他想邀请您成为他电影的搭档，不知道周川先生是否愿意啊？ Bien sûr, ceci est un honneur. Évidemment, j'aime aussi beaucoup l'essai 当然 de 了， Monsieur. 莫雷尔先生也非常欣赏江雨成先生的创作，希望下次有机会能和您合作。谢谢。 Merci. 不来安慰一下我？好歹这2天，我们也算是队友了。以后还有机会。我不在乎。如果不是因为你，我根本不会来。
你昨天说的事儿，我想了一晚上。如果你觉得我们不合适，我来变。变什么？让我们变得合适。啊，这是我来到这里最轻松的时刻了。这里的景色真美。也不看看和你在一起的人是谁。你好自恋哦。对了，我觉得你的处女座和莫雷尔的经历很像，所以他能选择你都是冥冥之中注定的事。像，也不像。莫雷尔的处女座至少得到了人的认可，而我的处女座却被某些人当成笑话。谁说的？我可是看了莫雷尔所有报道的人。曾经他也以为自己的处女座是个笑话，直到有一天，一个国外文学论坛对他的处女座评价非常高，评价他是文人中最质朴、最纯洁的灵魂，总会遇到慧眼识珠的人，就像我一样。说了半天，原来是在夸自己。你已经没有夸赞的空间了，你这么优秀。你好，退房。好的，稍等。臭小子，这次运气不错啊！我那哪是运气啊，我那凭的是实力。是，活了20几年了，总算有人知道你的实力了。手下败将，多说无益。用不用给你做个锦旗啊，挂你门上？就说恭喜周川小朋友，有生之年终于战胜了隔壁家的孩子。赞胜，暂时的赞。恭喜啊，楚理。谢谢顾总监。这次周川老师拿下了和莫雷尔的合作，名气更盛，只怕更遭人嫉妒，还是让他不要太锋芒毕露了。知道了，谢谢总监提醒。那我们走吧，下次见。拜拜。走吧。初理，早上好。初理，我就是想问一下，周川老师跟莫雷尔老师的剧本写的怎么样啊？阿夏，这个问题你已经问了我3个月，你不腻吗？我不腻啊，谁会嫌自己的偶像物料太多嘛？自从莫雷尔老师官宣了他跟周川老师要合作之后，我们这些读者每天都在嗷嗷待哺。应该还挺顺利的吧，最起码没有像之前一样在家嚎着写不惯剧本了。那就行。初理，等到时候我能不能跟你一起去探班呀？哎呀，剧本都还没写完呢。初理，来一下。怎么啦？我今天早上接到一个电话，说有人要买《洛河神书》的版权。是谁啊？宋希？谁啊？不认识。天哪！你怎么可能连宋希都不认识？她可是今年最炙手可热的女明星，刚刚得了那个白木兰最佳女演员奖，你都不看新闻的吗？我最近都在忙着给莫雷尔写剧本，谁有心思关心这个呀？你到底写的都是些什么内容啊？保密。果然是感情淡了，连这个都不肯告诉我。行吧，你说想怎么办？去见见宋希吧。你呀，圆月社又不负责版权代理，《洛河神书》就算是卖出去了，你也拿不到1分提成，这么积极干什么呀？当然是因为
你呀，这可是宋希，如果你跟他合作，肯定会有很多人关注的。江雨晨的书影视化的时候，你给他找的是陆放导演，怎么到我这儿就成女明星了呀？女明星怎么啦？你不能对女明星有偏见。人家刚大火就买了 IP， 宋希自己请编剧，第一部作品肯定会很上心的。你怎么知道人家不是为了赚个热度呀？书看没看过还不确定呢。你去嘛去嘛，如果他没有诚意的话，你就不跟他合作不就行了？行吧，你说了算。那我现在就跟女主编约时间。对了，能带上我一起去吗？这才是你真实的目的吧？想见明星，就这么喜欢他？一小部分，一小部分。哎，来，你把这道题做一下。上次你不是做错了吗？啊？于主编，周传老师同意先见个面，咱们要不约个时间？喂，哎，你好，哎，对，上次你们联系过我的。是，我的编辑已经跟周川老师联系过了。看你们什么时候方便。对，没错。啊，妈妈，我要喝水。对，看你给我发一个地址给我就行。哎，怎么了这是？不好意思，哎，球球，好，对，球球不哭，我知道了。爸爸给你拿喝的好不好？走。你怎么才回来啊？公司加班，你回来的倒是早，但你的心是不是落在圆月社了？你不要每次都是这种态度，我就打个工作的电话，怎么了？这是一个电话的问题吗？孩子渴了，你还在工作，你这个妈当的可真称职啊！爸爸妈妈不要吵架。好，我知道了，宝宝，知道了，哭宝宝不哭，爸爸妈妈不吵架啊。小就乖，爸爸妈妈没有吵架，就是聊聊天啊。我送你回房间好不好？走。球球，你干什么？孩子在家，我不想跟你吵，但是玉瑶，咱们离婚吧。李维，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这句话我忍了很久了，我累了，我忍不下去了。你老实跟我说，你是不是在外面有人了？你总是把错误怪在别人身上，其他的我都可以忍，但对孩子不好，我一刻也忍不了。在你的工作面前，我跟球球都得往后排。于瑶，你扪心自问，你的心里还有这个家吗？我真的很难理解，一个女人居然没有把家庭放在第一位。你自己好好想一想，想清楚了联系我。还有，球球的抚养权，我要定了。请假了。我工作3年，从来都没有看到他请过假。他是那种生病了都会来上班的人。难道是这次病得比较严重？不知道，不过最近看于主编脸色是不太好。我有点担心于主编，他今天没来，你先过去吧。我脸上妆怎么样？梅花特别好看。周川见到现在的你啊，一定会被惊艳到的。先生，里边请。
你好，周川老师，我是宋希。啊，你好。这位是我的助理娜娜。你好。你好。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呀？啊，应该没有吧？其实很多人见到娜娜都会觉得眼熟的。啊，可能我就是大众脸。啊。没想到《洛河神书》的作者这么年轻，果然是年少有为。您先坐。好。关于版权的问题，你随时可以问我。娜娜，让他们上菜吧。宋小姐对于《洛河神书》最喜欢的环节是哪个？应该是沙加耶身份暴露的时候吧。碎心的反应很可爱，不是吗？还行吧，这不是我最喜欢的部分。洗耳恭听。我最喜欢秦月岛毁灭的部分。周老师真会开玩笑。秦月岛是碎心的家乡，在黄泉篇的时候，沙加耶为了保护碎心的家乡，差点魂飞魄散。也正是因为如此，秦月岛被保下来了。毁灭是过程，没有毁灭是结果嘛。周老师说的对。喂，索恒老师，联系到于主编没有？没有，我给他发信息也没回。我打给他，他也没接。这样，我去他家看看。行，我们在那儿会合。我要去于主编家，赶不过来了。你和宋希好好聊啊。既然你已经看了小说，就应该知道里面没有一个戏份重的是女生角色。你既然打算买 IP， 打算出演哪个角色？周老师放心，我不打算在里面增加任何的爱情戏。我想要出演的是碎心的姐姐揽月。眼光不错啊。增加揽月和碎心的亲情戏是我想要改变的方向。至于其他人物和故事走向，我会做到70%的还原原著，剩下的30%也是我希望周老师可以为戏剧性妥协的地方。我原来以为你会说你会100%还原的。那可没有人敢说这个大话，而且我喜欢开诚布公的谈合作。《洛河神书》是东方幻想类小说，即使是还原70%，好像也很难达到吧？这是策划案，编剧、导演和后期配置都在里面。我可以向你保证，这上面的团队我一定可以谈下来，这是我可以展现的最大诚意。好，我回去考虑一下。我还有事儿，先走了。好，那周老师下次再见。终于见到他了。有，于主编，于主编，你在家吗？你怎么来了？你脸色怎么这么差？你是生病了吗？处理说你已经1天没有去上班了。于主编，你没事吧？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球球呢？李维他们怎么都不在啊？球球去我妈那儿了。李维，
他走了。走了？是去出差了吗？他要和我离婚。离婚？他说，我的心都在工作上，不管他和球球。他已经忍很久了，不想再忍了。我以为他终于回来了，一切都会变好，是我一厢情愿了。不是，他怎么能这么不负责任呢？那球球怎么办呢？他说球球的抚养权他要定了，但是我一定不会给他。瑶瑶姐，这么大的事儿你怎么能一个人扛呢？你为什么不跟我说呀？我知道，我不是一个称职的母亲，我陪球球的时间太少了，我亏欠他。但是，球球是我冒着生命危险怀胎十月生下的孩子，他是我的命，我怎么可能失去他？我不可能让他把球球抢走的呀！没事的，没事的。我真的不能想象我要失去球球会是什么样子，你能懂吗？你不会失去他的，你不会失去球球的。没事的，没事的，他不是好的，该怎么办？都会好的，一切都会好的。他还是和高中一样，一点都没变，笑起来的样子还是那么好看。嗨，他刚刚还一直在试探我有没有看过他的书，真傻。他哪一本书我没有看3遍以上？周川他好像很珍惜作品，这么试探也不奇怪。我需要你提醒我吗？你了解他还是我了解他？当然是你。可是西西，周川他不是有女朋友吗？那又怎么样？他女朋友能有我好看吗？能有我了解他吗？还是能有我那么喜欢他？肯定没有。西西，如果周川知道你这么多年对他的感情，肯定会被感动的。说起来，你这张脸还让他记住了？大家都一个高中的，我变化不大，不及西西你现在这么漂亮。那是，除了我，谁还配得上他？总监，有人要见你。谁啊？预约了吗？是江雨成老师。不见，现在工作时间。我就是来找你谈工作的。我的新书，查阅一下吧，顾总监。你这什么意思？我之前答应过你，要把我的新书签给你。那我重新安排一个。不用，我就要你。爱莫能助。顾白芷，我说过我不会放弃的。我们可以慢慢磨合，从这本书开始，重新开始。你这3个月都在写书吗？
我以前没有好好听过你说话，从现在开始我会听。如果我们有什么不同的意见的话，我会努力跟你沟通，不再一味地排斥你的建议。从现在开始，我相信你。2个条件：第一，工作的时候不谈私事；第二，工作之外我们也不干涉对方的私生活。宋希不是要买你的版权吗？谈得怎么样了？不怎么样，就那样吧。可以啊你，先是莫雷尔，又是宋希，你这现在水涨船高啊！书场得意，球场失意啊。那总比有些人球场得意，情场失意的好吧？为了追回前女友，不惜迁入星盾。啊，你这份孤勇却没让你俩的感情回温？慢慢来吧。哎，我问你，要不要我帮你助攻一下？你不给我添乱就不错了。行，那今天晚上不白纸来我家，你就别来瞎掺和了。来你家？他为什么去你家？你打算怎么帮我？哎，不是，你以前和楚理吵架，我没少帮忙啊。不是周川，你怎么翻脸不认人呢？好像藏起来，像犯错的小孩，心跳忽然多了一拍。当你看过来，当万物皆可爱，怎么只有自己奇怪 ？I've got a million ways，却说不出来。